一下嘛，为了嘛漫步走一下。然后在漫步的过程中，我会拉大步的走，然后那么放轻松，那我会做转弯，然后换边，哦，用内方角告诉他嘛转弯，那么放轻松。那么还往前面走，那漫步最重要的三件事：左转弯、右转弯、停止。现在调整马凳，因为这边右脚比较短。好，然后在这边我会做一个停止，那么停止之后，我们就会把缰绳稍微放松，然后它会在这边等待我们的指令。如果没有下指令，它是不会再往前走。好，我们现在那么往前走。好，在这边我会做一个往右的定后肢，好，那因为它是膝部嘛，它有点变中心在转，不是完全的定后肢。好，会做左边的定后肢。哦，也看到他就是还是以那种西部马术的那个视角中心旋转一样，然后再让它往前走一点点，那可以变得比较正确的定后肢。哦，这样子就会好一点。好，在这边我会让他做一个立定，然后退。好，好，左边的定后肢。那么放松的弯曲放松，好，我们会拉变成快步。好，因为脚凳有点长，把它调短一点。
是早上骑人民跑还是比较胖一点的，那是碰到这种瘦一点的马就会变长。好，在这边我来做一个右边的肩内，好，那这边会做一个左边的肩内。没有很好，好嘞，左边的肩内，好，左边的肩内。右边的肩内，你们可以看到吗？碰到前面有马，他就有点怀疑，没关系，这样往前去就好。右边的肩内。左边的肩链，左边的肩链，左边的肩链，右转，右边的肩内，右边的肩内，左边的肩内。好，让马慢步走一下，能够放松下来。
们在这边这个转角镜头前面会做跑步的发镜，换边，好，在这边会做发镜。准备好再发镜，马有点别扭。准备好来发镜，好，准备好来发镜。好，这边准备好发镜。好，脚放好。再来，好来，好嘞，八斤。Thank you.
平衡不？好，好不发劲。发劲，又跑步发劲，哎，啊，又跑步。右键内，肩内，
立定。哦，对。哦，对。然后这边我们的镜头前面会再做一次后退。好，立定。好，脚移到后面来，脚移到后面。结束今天的训练，听到声音马上是放松的，这样子就达到我们的目的，而不是把它弄得很紧张。